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峰哥。本期的军模检查视频给大家带来一款由 HM 公司所推出的1:72英国皇家空军的狂风 GR1A 攻击机的合金成品模型。今天的开盒阵容比较强大，我用我4架英国皇家空军的北极迷彩涂装的战机列队欢迎这架狂风的开盒。当然，这架狂风战机它的涂装同样是北极迷彩，我也是冲着北极迷彩才收藏的。那我们话不多说，直接开盒来看一看这款北极迷彩的狂风战机它的做工到底如何。北极迷彩就是漂亮。好，我们来看这款狂风 GR1A 它的武器配置情况。它给了4枚炸弹、2个副油箱，加2个响尾蛇近距弹、2个电站吊舱、2名飞行员、起落架、支架。这款狂风战机，它的最大的特点是它的涂装，北极迷彩我非常喜欢，迷彩的过渡非常的自然，遗印非常的丰富，大量的遗印。标识、评委上都有，非常漂亮。包括它的机腹遗印也非常多啊，你看，全部都有，甚至连挂点的这个标识，它都做出了遗印的效果，细节非常好，很难得。它整体的合金量也很高，机身的主体包括主翼、垂尾都是合金的，评尾是塑料的。整个开模的细节也相当出色，刻线都是非常的犀利的。这是它的半满式的加油探头。狂风 GR1A 这个型号，它和 GR1 的一个显著区别，就是它取消了航炮，然后这里是它的一个观瞄设备，采用了透明件，尾风的细节也非常好。进行道口内部没有内钩。座舱内部的细节我们看一下，它是一个整体的开启，但是打开以后就很难固定上这个角度开启角度就很难固定这点就比较可惜，只能让你放飞行员驾驶舱内部的细节看的也是非常舒服的前起落架X80卡的比较紧，主起落架它只有2个插槽，这个插槽是安装它的舱盖，这里有一个它的着陆灯，卡的也比较紧的起落架，它有左右区分的这是右就是这边。金属的，是金属的可以受力。好，卡到位了，很工整。中间这个是支架，如果我们不上支架的话，它这里有个堵盖，我们把它先插上。应该可以了，OK， 到位。它的肚子还是非常平坦的你看这边可以装它的2枚炸弹长挂架2枚炸弹，装上。内侧安装它的副油箱和它的响尾蛇近距弹好，它的可变后掠翼结构我们看到你看是可以收起来的角度可以调整外侧它的一对电站吊舱，旋转的慢慢给它这样转进去都可以的好，飞行员OK， 还有一个就是它的主翼展开以后，
它这边会形成一个大的缺口啊。那 HM 呢也提供了一个堵盖啊，进行一个封堵，我们给它塞进去就可以了。注意它也是有左右区分的啊。好 ，OK， 我们来称一下这款狂风 GR1A 它的重量有多少？重量是达到了336.2克。先进点评 ，HM 的这款狂风战机北极迷彩，应该说它整体的效果还是可以的，合金量很足，外形比较准确，开模细节可圈可点，涂装非常的漂亮，影印非常的丰富，武器的安装体验也比较舒服。喜欢狂风战机小伙伴呢，千万不要错过。好了，本期的军模现场视频呢就到这边了，喜欢小伙伴记得点赞关注，我们下期见，拜拜。